男人的话就相当于这个问题，就相当于男人可能就是一见钟情，钟的不是情是脸。然后确实就是男人喜欢漂亮的脸蛋，但是女人呢就是喜欢美丽的情话。于是男生学会了说谎，而女生学会了整容，就我觉得很正常啊。因为假如大家的一个经济水平上去了，他对自己的相貌某一方面他不太满意的话，然后大家也就是说家里人啊或者没有什么负担的情况下，我觉得他是他个人的自由去改变自己，是自己的自由，就没有涉及到别人的利益的情况下，我觉得这只是一个个人行为的，我觉得不应该我们以外人态度去指责他呀或者批判他，我觉得这个不关你的事嘛，就是说口语一点。